这只鸟插在了树干上，小伙用手拨几下，它却没有任何反应。把它拔下来，它扭动几下脑袋又飞走了。其实这并不是啄木鸟，而是我们课本里学过的翠鸟。翠鸟凭借其高超的潜水和捕鱼技能，有鸟中鱼王的称号。它捕猎时犹如轰炸机降临，快很准扎入水中，鱼儿还没反应过来就已到其嘴里。那么为什么翠鸟会常常插在树上下不来呢？原来翠鸟长了一副尖尖的长喙，总喜欢穿梭于低矮的灌木丛，加之飞行速度太快，就经常上演各种撞树。而且它的腿比较短，插在树上基本无解。